带去读唐诗。何尽陵绿城，左春犹梦。作者杜心言。独有还游人，偏经没后心。云霞出海水，梅柳渡江春。俗气随风鸟，晴空转绿林。忽闻高高调，归书欲渐近。简介：诗题这个好呢，就是讲朋友互相用诗题回应。尽陵类即马江苏的上手，绿城就是作者的好朋友。安尼拆开来分解，咱就更加会了解诗题的实意咯。起句呢，就用独特的感慨来回应好朋友绿城所写的诗。独有还游人，偏经没后心。这句相当的笔直，来讲述远别家乡为殊途奔波的游子，亲身被远乡的景物甲气候无共款的吸引，所以特别感觉新鲜惊奇。中这2年呢，对中工程结构细密，字字生华，句句淬炼。你描写江南的早春的气候，风光明媚，梅花缤纷，柳叶翩翩，鸟语花香。另外呢，也有一种水乡的别致，就是因为景物气候差别真大，敢若像古早人所讲的一句话，讲共天各样月，更加触动。经连离乡背井的游子呢，因为思乡之情，同款是伫初春的时节，这当阵家乡的河南呢，也有残冬离宵，甚至伫雪里来新闻遥看柳梢，都是因为两地对比呢，加深引发乡愁，所以才有真情流露的美句。忽闻高高调，归思欲渐近。高调对卡命来回应绿城所写的诗篇，搁再看到江南无共的春光，触动思乡之情，不得不觉泪湿衣裙。来讲出了游子思归，又搁再感怀乡村的诗意。读诗的囡仔白学派。有气质，够文采，读诗快乐哦。